在欧洲三雄中，鹰式战机或许不是最强的，但一定是最受欢迎的。起降不需要机场，300米长的高速公路就足够了。价格与操作成本远低于台风与阵风，只需要改变外挂载荷，鹰式战机就能化身攻击机、侦察机，战力也是无可挑剔的。曾以42比34的战绩击败苏27。凭借着性能、价格优势，鹰式在外销上横扫欧洲，并在2014年获得巴西大单后成功登顶。可惜的是，2014年之后，鹰式突然就不香了。就算是萨博公司表示鹰式战机可以先租后送，也无济于事。问题来了，鹰式是如何吊打侧位的？2015年之后，为何鹰式会突然跌落神坛呢？理论上来说，轻型战机的续航能力、雷达尺寸以及飞行性能的潜力都弱于重型战机。不过鹰式作为一款轻型单发战机，面对俄罗斯重型双发的苏27都不落下风。在泰国2015年的演习中，苏27 SK 与鹰式展开了一场对抗，结果鹰式以42比34的战绩击败苏27。在双方战机距离大于50公里时，鹰式的有效攻击成功率为 24%， 而苏27是0。由于苏27装备的 277 性能有限，完全处于被动挨打的境地，双方距离在50公里以内时，苏27才能占据上风。对于这个成绩，火力军并不会觉得意外，毕竟瑞典研制鹰式战机的目的就是为了对付侧位。20世纪80年代正值北约与华约两大阵营斗法的关键阶段，彼时一架挪威反潜巡逻机在巴伦支海上空执行侦察任务。突然，一架苏27从挪威战机下方高速掠过，精准在发动机上划出一道口子，挪威战机险些坠海。苏27的服役给欧洲国家带来了很大的压力，瑞典也不例外。彼时的瑞典还没有加入北约，只是一个中立国，但是华约和北约的飞机经常进入瑞典领空，空中压力比芬兰、丹麦、挪威更重。随着冷战的不断升级，瑞典的中立和不结盟政策越来越向北约倾斜，主要面临的威胁来自华约。俄罗斯距瑞典的最近点只有200公里，华约国家的战机只需半个小时就能抵达瑞典，瑞典需要一款新型战机来保卫国土。1987年4月26日 GS-39 鹰式原型机下线，萨博战机迈入一个全新的多用途时代。与之前的萨博35龙和萨博37雷相比，鹰式只需要改变外挂载荷就可以化身为战机、攻击机和侦察机。当然，这只是基础性能。鹰式战机之所以能够横扫欧洲，靠的还是全动压翼高速公路起降。性能好就算了，价格还不贵。鹰式的出厂成本只有台风、阵风的1/3，其中压翼算是瑞典的老朋友了。鹰式的前辈萨博37也是压式布局，平衡短距起降、超音速、亚音速和低速段飞行时不同气动需求间的矛盾。不过与萨博37不同的是，鹰式的压翼是全动式，在着陆滑跑时可以大角度偏转，充当阻力板，起到大面积减速板的作用。好用的确是挺好用的，但鹰式的很多关键技术，比如发动机、武器系统以及最重要的飞控系统都来自美国。在没有美国帮助之前，鹰式战机还跨不过前置压抑气动布局所带来的先天性问题，甚至还摔过几架飞机。鹰式战机的气动布局类似于萨博37，大三角翼加近距耦合压式布局，翼身融合单发。不过鹰式战机是全动压翼，电动操纵系统就是一个问题了。1989年2月2日，瑞典飞行员在试飞鹰式原型机时，由于飞控俯仰控制系统存在缺陷，飞机在降落时坠毁。1993年8月8日，在斯德哥尔摩水节的公开表演中，鹰式在做翻滚动作时再次失控。在这2次严重的飞行事故后，萨博公司只能寻求美国方面的技术支持。想要完善电传操作系统的飞行包线，需要大量的验证数据和模拟运算。即便是将鹰式所有原型机的飞行时数凑在一起，也不足以展开这项工作。有了美国的帮助，鹰式的研制和装备速度才有所提升。除了压抑之外，鹰式最大的特点就是公路起降。鹰式是世界上首架具备公路起降能力的现役战机。瑞典位于北约和华约前线，受到敌方突袭的可能性很大。考虑到冷战末期各国先后装备远程攻击性武器，庞大的机场目标很容易成为敌方的攻击目标。
为了减少对机场的依赖，瑞典非常强调短距起降能力。在萨博377上，萨博为了提高着陆性能，给萨博377安装了双轮小车式主起落架，这在战机中很少见，除非是像米格31之类的重型战机才会使用。此外，萨博还为萨博377安装了逆向喷气装置，起降的跑道长度只需要500米就足够了。唯一的问题就是装置太重了，这就导致萨博377在使用公路着陆时必须特别补强路面。相比之下，鹰式取消了沉重反推装置，而是依靠压抑的大角度向下偏转来实现减速，极大地简化了飞机的结构，并提高了降落的效率。起降的跑道长度只需400米，同时鹰式本身重量非常轻，在高速公路上降落时不需要特别补强，可以使用的场景选择非常多，并且瑞典军方特意在全国选定的高速公路路段设置了大量战机补给设施。战时在公路或临时跑道上起降的鹰师能够在10分钟内完成补给和保障，从而再次升空作战。当然，鹰师能在外销上横扫欧洲，除了短距起降和气动，最关键的还是价格实惠。瑞典国土距离苏联仅200公里，距离北约国家更近，这意味着鹰师没必要设计成一款重型战机，轻型飞机足以胜任其国土防空任务，还可大大降低成本。鹰师的出厂成本仅为阵风和台风战机的1/3。此外，为了适应分散基地操作，鹰师在维护上只需要很少的人力，在10分钟之内，1名技术员和5名义务兵组成的地勤小队就可以在分散基地中完成加油补弹，与2次飞行前的检查。也正因如此，鹰师的操作成本也很低，每小时的飞行成本仅为5900美元。这个数字包括了燃油成本，与台风的22200美元、阵风的20400美元相比，鹰师战机完全可以称为物美价廉。性能、价格以及维护上的优势，鹰师在2014年之前很受国际市场欢迎。在国际战斗机市场上，轻型战斗机一直存在外销困难，鹰师却是个例外。对于那些只有基本补给保障设施基地需求的国家，或者那些需要应对高作战节奏、拥有极高的出勤率作战需求的国家，鹰师是他们唯一的选择。最大的单子就是巴西的鹰师 E。2013年12月，巴西国防部宣布鹰师 E 成功竞标该国新一代战斗机项目，用来替代老旧的幻象 2000C 与 F-5EM。2014年10月，巴西空军司令部与瑞典萨博航空集团签署一份合同，共同研制并生产36架飞机，飞机将自2019年交付，交付周期5年，合同金额约为58亿美元。在国际上，鹰师的出口数量并不多，但是装备这款战机的国家却不在少数。这得益于瑞典灵活的外贸政策，有钱就买，钱少就租，租的时间长还能直接送。不过等到瑞典推出鹰师 E 之后，这种情况就变了。鹰师于1996年正式服役于瑞典空军，经过几十年，最初版本的性能已经无法适应现代战场，于是瑞典空军也计划装备鹰师 E。在2013年的一份协议框架中，萨博将向瑞典空军提供60架新型鹰师 E 战斗机。2023年10月，萨博正式向瑞典军方交付了第一架批量生产的鹰师 E 型战斗机。相比较最初的鹰师 E 的机翼发生了明显的变化，拥有一个明显变大的梯形机翼，而对比之前巴西的鹰师 E， 机翼却没有做出同样的变化。那么这样的做法有哪些好处呢？通过对比可以发现，鹰师 E 主要是通过增加机翼后缘可动翼面的方式来增加机翼的整体面积。在整体没有增大翼展面积的情况下，使用这种梯形的机翼，相当于取巧地获得了更大的机翼升力。台风战机早在验证机阶段就有类似的做法。台风战机曾经提出过一种改装套件，来增加飞机的升力，不但提高飞机的飞行能力，同时也能增加极限载弹量。不过为了控制成本，台风量产型号给取消了，现在改进型又给加了回来。尽管只是小面积的增加了机翼后缘的面积，但因为操作翼面的面积增大，所以需要对飞控以及其他方面做出调整。总的来说，改进的成本并不大，反而加入梯形机翼后，最大负载应该还可以获得进一步的提升。通过一个小改动，就可以让战机的整体性能提升一部分，其他战机也可以借鉴。此外，鹰师 E 在其他方面也有升级，属于垂直换代，可以参考大黄蜂到超级大黄蜂。鹰师 E 的升级主要包括翼身融合处体积扩大，可用于增加油箱容积，机翼与机身连接处外移，起落架外移。该机最大的改进内容就是换装 F414G 发动机。
F414G 是美国超级大黄蜂现用发动机 F414型的发展型，针对鹰狮这种单发战机进行了一定修改。鹰狮 E 相应的最大起飞重量从14吨提升到16吨，有效负载增加到了 7.2 吨，发动机推力增加，巡航速度可以达到 1.2 马赫，在 1.5 万米高空最大飞行速度2马赫。鹰狮 E 的另一项重大改进就是 AESA 雷达，鹰狮战机配备了 PS05A 已升级到 MK4 阶段，具备了合成孔径能力。MK5 阶段则全面升级为 AESA 雷达。此外，主起落架外移也腾出空间，增加一对机腹挂点，可在机腹携带2枚大型对地攻击武器或3枚中距空空导弹。在携带 RB-S15 反舰导弹的时候，可以携带多达4枚，同时还可以在机腹挂载2枚流星中远程空空导弹，机间也能挂载2枚近距离格斗导弹。这已经是很多重型战斗机的挂载量了。发射完4枚反舰导弹后，依旧拥有不俗的对空作战能力，只是这个时候它的航程急剧缩短。而在对空作战的时候，它最多可以携带9枚空对空导弹，对地攻击的时候最多可以挂载16枚小弹径炸弹。总的来说，无论是对空还是对地，鹰狮 E 型的作战能力是相当强大的，已经很接近 F16 战机。不过也正因为升级，鹰狮的外销也出现了一定的问题。鹰狮战机一直以低成本作为发展策略，鹰狮 C 型的报价在4000万到6000万美元之间，相对于其他新一代战斗机有明显价格优势。但鹰狮 C 的雷达和机动性只能算中庸水平，很难对大客户形成足够吸引力。鹰狮 E 的全面升级使鹰狮的性能有了跨代的大变化，但造价呢也剧增，出口瑞士的单机报价达到 1.48 亿美元，包含研制费用分摊以及零部件、训练和维护等费用。价格过高导致鹰狮的出口销量锐减，也就2023年的时候，巴西又增添了新的鹰狮 E 战机，要不然2014年之后鹰狮战机就是零出口。毕竟相比较其他重型战机，鹰狮 E 没有价格优势后，机体较小、负载有限的问题就会被放大。而且5代机的隐身时代，鹰狮在外销上的确没什么优势，所以瑞典很早就开始考虑研制新战机了。最近更是与萨博、GKN 签署了新合同，研发新一代战机。不过就火力军而言，鹰狮应该是萨博公司最后的作品了。最近，萨博国防装备管理局已经与萨博集团和航空航天公司 GKN 分别签署合同，对下一代战斗机系统和战斗机发动机进行概念性研究，并计划于2025年进行正式研制阶段，2040年左右确保战机具备作战能力。这并不是瑞典首次发展下一代战斗机项目。2020年，瑞典加入英国暴风6代机项目，希望通过国际合作降低研发成本。不过随着项目的推进，瑞典与其他参与国在研发方向、预算分配等方面出现分歧，加上国内财政和舆论压力，瑞典宣布退出该项目。2022年，瑞典国防装备管理局与萨博集团签订总额2500万美元的合同，用于研究下一代战斗机相关技术。这次双方再次签署合同，意味着瑞典下一代战斗机项目研究进入实质性阶段。不过火力军认为，瑞典很难独立研究下一代战斗机，最直接的一点就是研发难度太高。瑞典缺乏先进战斗机的研发经验，其自研的5代机 FS-2020 从项目成立到首飞耗时15年，却因无法达到设计目标宣布失败。同时，瑞典在发动机整机研发方面经验较少，尚未独立研制成功具备第3代或第4代发动机水平的国产发动机，也欠缺在新发动机原理方面的技术积累。还有就是缺钱，研发新一代战机的投入太大，在暴风项目的初步研究阶段，仅英国的投入就已经超过25亿美元，这个数字差不多是瑞典2024年国防预算的1/4了。而且近2年来，瑞典同步推进海陆空多个军种武器装备升级采购，很难在下一代战斗机项目上投入更多经费。技术不够深，缺钱就算了，合作伙伴也找不到。现在北约多个成员国都在研究6代机，美国正在开发 NGAD， 英国、意大利等国联合开发暴风项目，法国、德国、西班牙联合开发未来作战空中系统项目。上述3个项目起步较早，而且还有航空系统开发经验比较丰富的国家，比瑞典的下一代战斗机项目更具有吸引力。总的来说，在未来战斗机发展中，瑞典一贯的轻型战斗机研发路线已经越来越难走，现代战斗机越来越大，只有大型战斗机才能容纳足够多和足够强的电子设备，这使得重型战斗机的战力可以碾压轻型战斗机。而在新一代战机的研发上，萨博公司就有些力不从心了。
无论是鹰式 E 还是 FS-2020，都无法摆脱对外国先进技术的依赖。发动机、雷达等核心部件都是直接购买或者合作研发。瑞典的下一代战机能否成功，还是一个未知数。好了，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各位觉得瑞典能成功研发下一代战机吗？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大家一起讨论。我是火力军，下期见。